现在在格鲁姆，据说是伊比利亚半岛最大的苏布德的嘎，是吧？最大的商场，然后确实很大，我走着我就好累的。然后也收获了一点点，刚去 Sephora， 然后买了一点点那个卸妆水，然后因为 Sephora 现在在搞优惠嘛，level 2 就是拿3样，只是买2样的单，对，所以还挺适合我这种 Bob 的去买的。然后现在我想歇一会儿，然后就是积攒一下那个精神气儿。感觉听到我的喉咙了吗？感觉是不是很性感？感觉好像我都可以唱学友歌的歌了。然后今天状态确实不太好，然后感冒还是比较严重。刚跟我妈打了一下电话，她才跟我讲说感冒千万不要吃牛肉。我居然昨天晚上就炒了牛肉吃，我觉得应该是昨天晚上吃了那个牛肉，就是入了一点风，然后就今天就更加严重了。所以说大家记得感冒的时候千万不要吃牛肉。哇，我第一次做的祛寒感冒的糖水，然后应该算是汤吧，然后我先试一下有没有效果，有效果，然后把那个配方告诉大家。我要吃啦。然后最近状态有点荡，所以说也没有录些什么素材或者视频，或者拍照，或者出去玩，感觉整个人就是情绪都有点不太高涨。但是挺期待下一周的 Viage， 然后希望去寻找一些新的东西。How to articulate that transient moment when you see something through the camera's eye. It's a little like love at first sight. Stops you in your tracks. Suddenly you recognize it for exactly what it is. 一想到很快我的签证要到期了，我无法出去玩，我就觉得很悲伤。但是其实怎么说呢？我不知道有好有坏吧。就如果是因为这样的一个硬性的一个原因，然后逼我就是待在葡萄牙，可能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机会或者是选择，因为这样子我可以逼着自己，真的是要逼着自己完全的投入到这个环境当中。我真的发现自己说的太少，听的太少，还不足以，然后达到我自己来到这个国家的一个目的。所以说还有待努力，先看着来吧。然后今天外面又下雨了，上一周周末里斯本又下雨，这一周周末里斯本又下雨，所以说有时候情绪会就是一些情绪会受天气的影响，因为它一下雨，特别是它总是在周末下雨，那我就特别不开心了。